大帅，你就吃那几口肉？你又想好看啦？你看着好看是能多吃几口吗？好看来了，来，见个面吧，看看见个完面食欲上来没？你说啥呢？你俩？你俩一起去医院做的绝育，哎呀，也不白夫妻一场。哎，那你不吃给好看吃了啊？胖虎啊，每次吃肉都是先给你，你能吃不啊？你这，哎，你要能吃几口也挺好嘛。上好的鸡肉啊，吃点吧，行不？你不吃肉，没有大帅胖。完了，大帅伤好了，出来见面你打不过他了。就希望你们这些离退休的能够多吃点肉，不要让年轻人把你们比下去。胖虎吃点肉。多好，多开心，好看。等会儿，你胖虎哥哥吃完你再吃啊，要不你那个圈太大了，你很可能把胖虎给刮跑了。哎，胖虎走了，好看，好看，好看，来来来，把鸡肉给你传传，多吃点啊。你看你这，你们俩多霸气，你俩吃肉的时候。别的猫都不敢出现在你俩身边。好看和大帅手术已经到了7天了，脖套应该可以摘下去了。但是我为了确保他们恢复得更好一些，晚2天再取掉脖套。大帅他要是把脖套卸掉了，那肯定一个劲儿的舔他那伤口呢，舔出血了，舔破了咋办呢？大帅叫的少了。但是还是天天也会叫，刚才就也在一个劲儿叫。最主要它是尿的少了，不太乱尿了。哎呀，屋子里味道清新很多呀。好看，其实很少吃鸡肉，这是手术后还给面子了，吃了点鸡肉。好看，吃完了给那个偶像。哎呦，灿灿吃吧，这么不巧，哎呦，上厕所呢。偶像来，灿灿来，跟爸爸吃肉嘞。你爸叫偶像啊，灿灿，记住他的名字，别叫他 barbecue 这灿灿的脑瓜子真是见长啊，前几天我看还小一圈呢，现在都快和你爸脑袋大小画等号了。哎呀。儿子和爸爸一起吃肉，这画面比较温馨。吃你的，吃你的，吃。这是大盘子了，要是三个母猫脑袋都挤能挤得下，这两个公猫脑袋就显得大了。我给你挠，我给你挠，来来哪儿，来，偶像。吃完肉再挠嘛，你挠那一会儿少吃好几口肉啊，这可能还是有那个父子亲情那个血缘关系，因为他俩性格都好，在一起都没做绝育，也都发情，但是人家父子俩就能处到一块儿去，因为不打架，不像胖虎和大王子，哎，一发不可收拾，只能。给他们分开，天各一方。灿灿，你自己能吃多少？灿灿胃口挺好的，爱吃，胃口好，长得壮，你的未来可期呀、啊！给 AU 吃肉，你慢慢吃吧，没有人看你，除了我，还有你的小情敌，好看。绝完育后脾气都好了，要不好看？哎呦，他俩平常见面总爱呼哈，
这么近距离，他俩看着表情还是没有生气。哎呦，慢慢吃啊。